在我生日这天，本应是充满温馨与惊喜的日子，然而现实却给了我狠狠的一击。女朋友诚心为她的小竹马方月放了一场盛世烟火，那绚烂的烟火本应是幸福的象征，此刻却如一把锐利的刀刺痛了我的心。这段烟火视频被路人拍下，迅速在网络上传播开来，一时间网上满是祝福的声音。诚心的姐妹们像是看笑话一般调侃着问我，这件事你怎么看？我故作镇定，淡淡的回应道，用眼睛看还能怎么看？可内心的苦涩又有谁能知晓？视频在网上如同野火般迅速发酵，评论区里一片夸赞之声，都说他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手机里传来烟火盛放时的欢声笑语，而眼前这一桌子为生日精心准备的美食，却让我的心情如坠冰窖，沉到了谷底。今天这个特别的日子，诚心早上出门的时候还信誓旦旦的说会早点回来陪我过生日。我满心期待，一整天都沉浸在即将与他共度生日的喜悦中。可到了下午，他突然打来电话，声音听起来有些焦急，说家里突然出了些状况，要晚点回来。我没有丝毫怀疑，还想着等他回来，一起点燃蜡烛，许下美好的心愿。然而我怎么也没想到，他口中的家里有事晚点回来，所谓的应酬，竟然是陪竹马方月放烟花。这是多么荒谬又讽刺的现实啊！视频里的诚心，那张像在清冷淡漠的漂亮小脸上，此刻洋溢着灿烂的笑容，看向方月的眼神里满是温柔与深情。那笑容，那眼神，是我在与他相处的日子里从未得到过的。曾经我一直以为他生性淡漠，不擅长表达情感，不懂得如何向我展现爱意。现在看来，不过是他的爱从来都没有真正给予过我罢了。我自嘲地勾起嘴角，那笑容比哭还难看。我缓缓拆开蛋糕，默默地吃了起来，甜腻的味道在口中蔓延，却无法驱散我心中的苦涩。突然之间，我觉得这一切都毫无意义。我深吸一口气，拿过手机拨通了诚心的电话，电话很快就接通了。诚心的声音依旧如往常那般冷然，仿佛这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能让他的情绪有丝毫波动。怎么了？就在他说话的瞬间，我清晰地听到了电话那头烟花绽放的砰砰声，那声音像是在我心上又狠狠地扎了一刀。我沉默了2秒，咽下嘴里的蛋糕，尽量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平静一些，问道：你在哪儿？在家里处理一些事情，有事说事。他似乎是离开了江边，电话那端的烟火声渐渐消失了，可他的语气依旧平静，没有一丝撒谎后的心虚。我扫了一眼平板上还在播放的视频，心中的失望与愤怒达到了顶点，只觉得这一切都无聊透顶。分手吧，我淡淡的说出了这3个字，语气中带着一丝决绝。你又在闹什么？诚心的声音里带着些许不耐烦，仿佛我提出分手是一件不可理喻的事情。我忍不住冷笑一声，没事，多刷刷视频，大网红。说完，我毫不犹豫地挂断了电话。既然已经下定决心分手，我便不想再在这个充满回忆却又满是伤痛的地方多待1秒。我看了看桌子上那些半点没动过的饭菜，起身走进厨房，找来打包盒，将饭菜一一仔细地打包好。随后我又认真地收拾了厨房，把我带来的所有东西都整理得干干净净，仿佛想要把这段感情的痕迹也一并清除。忙完这一切，我拖着疲惫的身躯打了个车回到自己的家。诚心在外的房子离他公住的地方很近，而我的家与他家一个在城市的东边，一个在城市的西边，相隔甚远。仔细想想，这房子之间的距离又何尝不是我和他心与心之间的距离呢？无论我怎么努力，怎么付出，我们之间始终隔着一片无法跨越的太平洋。
回到家后，我把打包回来的东西一件一件的放进冰箱，然后默默的洗漱上床睡觉。此刻的我身心俱疲，只想在睡梦中暂时忘却这一切的痛苦。第二天清晨，阳光透过窗帘的缝隙洒在床上，我迷迷糊糊的醒来，拿起手机，发现里面只有寥寥无几的几条消息，都是程心发来的。你闹什么脾气？不是说等我回来庆祝生日吗？你人呢？看来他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根本没有按照我说的去网上看看。我看着这些消息，心中没有一丝波澜，没有回复他，而是自顾自的开始做自己的事情。其实这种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了，之前方月只要一有什么事就会立刻找程心，甚至有一次他在大晚上和女朋友分手后，一个电话，程心就毫不犹豫的抛下我去陪他喝酒解闷。那些日子里，我闹过，和他争吵过，也愤怒的质问过，可他每次都只是冷冷的说，心脏的人想什么都脏。每一次他抛弃我去陪方月后，都会送我一份礼物，像是在施舍般哄我一下。而我就像一个愚蠢的傻瓜，每次都选择原谅，继续深陷在这段早已千疮百孔的感情里。因为身边的朋友都说，女朋友是要哄着的，在感情里不能太计较，计较就输了。可是又有谁能明白，在这段不平等的感情里，我早已输得一败涂地，输得彻彻底的。而现在，我真的累了，再也没有力气去维系这段摇摇欲坠的感情了。傍晚下班，我刚踏出公司的门，就看到了站在外面的他。穿着精致的他，面容清冷，身材高挑，宛如台上走秀的模特，身材比例分外优秀。路过的行人目光纷纷落在他的身上。换作平时，我早就走上前去喊他上车，不让人看了，但现在我只想装作没看见。我自顾自往车站那走去，程心几步走来追了上来。他绝口不提那件事，淡然自若道，琳琳今天生日，请我们去吃饭。我停在原地，抬头看他，好啊。坐上车，一阵沉默随着窗外的风吹拂而来。我闻到一股淡淡的茉莉花气息，是方月身上的味道，味道说不上难闻。我突发奇想，你喜欢茶香吗？程心灵动的眸子微动，还好吗？那怎么总是能在你身上闻到这种味道？我没再说话。到了约好的酒店，他们已经在里面等了一会儿了。方月见我们一块来，明显有些意外。仙儿、陆爷，你们来了，我们等你好久了。我淡然一笑，看向琳琳，很抱歉来得匆忙，没带礼物。琳琳是程心和方月的发小，程心每次跟他们聚会都会带上我，渐渐的就熟了。我送了，不用道歉。程心拉着我走向桌前，不知道他们是不是故意的。余下的2个位置正好是对立面，我松开他的，他径自走向了对面坐下。程心脸色微变，倒也没说什么，坐在了方月旁边空着的位置上。我知道他这几个朋友心里在想些什么，他们从一开始就不看好我和程心，认为我是高攀了，他对我不冷不热。之前我还想跟他们处好关系，逢年过节都送上特意挑选的礼物，但从来没见谁真的用过，想来他们打心底里就不想接纳我，是我太傻了，这么明显的事到现在才看明白。我不发一言，安静吃着菜，程心游刃有余，跟他们聊着，手里剥虾的动作没停。他平日里从来不吃海鲜，除非是有人帮他剥壳剔骨，才会勉强尝一下，因为他嫌自己动手麻烦。然而他现在丝毫不嫌麻烦，剥了一整碗的虾挪到了方月面前，再不紧不慢地拿过湿巾，认认真真擦拭着手。方月则是一脸宠溺地看着他，这是我从未有过的待遇。目睹这一切，我心里闷得慌，说要放下，但真的看到了还是难受。琳琳也注意到了他的举动，暗自打量着我的，
脸色又推了推，程心也。余道：仙儿，你别厚此薄彼啊，你男朋友还眼巴巴看着呢。程心猛地反应过来，看向了桌子上已经空盘的虾盘。他说：再让服务员上一盘。不用。我淡定地喝了口饮料，我不爱吃下那吃鱼，我不喜欢程心。俊眉微蹙，目光扫视着餐桌，红烧排骨呢？不喜欢。他眼里闪过错愕，似乎没想到我会不假思索说这话。我迎着他的目光，气定神闲地拿过餐巾纸擦嘴，补充道：别说了，那些我都不喜欢。陆爷，你是不是生气了？方月试探性说着，你要是介意，那我这盘给你。你男子汉大丈夫，可别跟仙儿计较这些小事。他坦然自若的模样，倒是趁着我是个坏人，我能生什么气？你们继续。我突然想起来，还有些工作没完成，就先走了。我淡然一笑，起身就要走人。别啊，你是不是还在因为希儿给阿月放烟花的事不高兴呢？林玲故意说着，看我的眼神满含挑衅。听他提起这件事，方月开口道：对不起啊，陆爷，我那时候心情不好，心儿才想了这招。你要是计较的话，下次我们出去玩带上你好了。程心闻言蹙了蹙眉，我不过是放了场烟，花生什么气？陆爷，你也太小心眼了吧。他一句话让在场的气氛凝滞了下来。方月在他看不到的地方冲我勾唇，像是在无声的宣示主权。可笑吧，做错事的人根本不知道自己做错了。就像之前一样，他从来不会意识到自己的错误，也认为等时间久了，我忘了这事就能过去了。我淡然一笑，对你没错，烟火挺好看的，下次继续。说着，我头也不回的离开。关门的那刻，我听到了方月的声音：仙儿，你快追去道歉啊。陆也明显是生气了，不用管他，过几天就好了。他的话像把利剑狠狠刺向了我，我之前到底做了什么能让他这么自信？我慢悠悠走出酒店，入秋的黑夜凉风习习，我漫步在喧嚷的街道路边，烟火气十足，身边走过的都是成双成对的情侣，他们恩爱有加的模样着实令人羡慕。想当初方月梅回来之前，我和程心也和他们一样，紧紧牵着手不愿松开，生怕对方会消失不见。所以到底为什么会变成现在的样子？我呼吸沉闷，有些透不过气，看见路边有卖冰淇淋，思量2秒，我去买了一个冰淇淋，拿到手里的那刻，恍惚间想起了他埋怨的话：你胃病那么严重，吃什么冰的，不要命了。我怔吃了口，只有酷人的甜腻味，说不上好吃，甚至有些苦，空气中都掺杂着丝丝苦涩。我刚想问老板冰淇淋是不是坏了，就看到另外一对买了冰淇淋的情侣吃得开心极了，看来是我自己出现问题了。我压制心底翻涌的色意，转身回了家。刚回到家，程心就来了消息：到家了吗？我看了眼没有回。没多久，他又发了消息过来：今天因为你大家都没吃好，改天我们做东请回来。我依然没有回复他，许是没了耐心，直接打电话过来。我放下手机，充耳不闻。等我洗漱完回来，手机铃声早已平息。睡前我习惯性刷朋友圈，却意外刷到了方月5分钟前发的朋友圈。程心似乎请了代假，他和方月坐在车后座。照片里面的他正慵懒地靠在方月肩膀上闭目养神，方月浅浅低着头，只差1厘米，他的唇就会贴在他的唇上。配字是：不管过去多久，我们都会始终如一。我唇角勾起抹浅浅的自嘲，回了他一个恭喜。翌日，我收拾好出门上班，刚打开门就看到了地上放着的早餐，不用想也知道是谁做的。我拎起早餐下了楼，路过小区的垃圾桶，二话不说扔了进去。
再抬头，黑着脸的程心拿着手机出现在了眼前。你扔了我给你买的早餐？他话里含着不悦和隐隐怒意，清亮的黑眸直直盯着我。我说了，你说的你送的我都不喜欢。我镇定自若的越过他，却被他拽住了手腕。陆野，你还没闹够吗？这是闹吗？我神情自若的看向他，你以前不也是这么对我的吗？你也知道这是在闹。他跟我一样有很严重的胃病，医生让盯着他3餐规律。我为了让他养好胃，特意去报班学做营养餐。可我做的营养餐没有一次进入过他的嘴里，要不是被我偶然看见他把我做的营养餐给方月吃，我都不知道要被蒙在鼓里多久。程心哑然好一会儿才说，他前些年做了手术，还没恢复好，体质比较差，比我更需要营养餐是吗？你们一个胃病，一个体质差，正好凑一对呢。我没时间跟他闲聊，甩开他的手离开。接下来我把心思全放在了工作上，对于他发来的消息视而不见，就连送来的礼物和餐点，我都原封不动让人退回去。朋友约我出去喝酒谈心，我再也不用犹豫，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自由了许多。没了程心和方月，烦恼都少了一大半，剩下的全是独处的快乐。要不是琳琳突然来了电话，我都快忘了他们的存在。陆野，你什么时候来啊？我们都在这等着了，就差你一个人了。我一脸茫然，等我干什么？不是你和仙儿做东请我们吃饭吗？装什么蒜？我们在等你，你赶紧过来。话音落下，对面直接结束了通话。琳琳发了个地址和包厢号给我，我抿了抿唇，觉得这件事是时候该说清楚了。我随着他发来的地址找去，才发现这里是我之前提起过的餐厅。我那时还跟陈鑫说，想来这里打卡一下，尝尝这里的菜是不是像网上的人说的那么好吃，他却一直说忙，没机会来。我跟着服务员的引导来到包厢，还没等我进去，就听到了琳琳的声音。真不是我说，你这找的什么男朋友啊？请人吃饭还要装逼真，是又穷又小心眼的心机男人。方月笑了笑，最近网上不就在说吗？越没本事的男人脾气越大。心儿以后要是受了委屈，得让他必须跟我们说，别傻乎乎的独自承受。照我说，还是你们俩气场大，当初要不是你生病了要出国治疗，现在在希儿身边的就该是你了。听到这话，我脑子轰然一响，诚心喜欢过方月，原来我猜的没有错。我就说他为什么对他无条件包容，原来那是他爱而不得的白月光。进去吧，别在这傻站着了。诚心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我回头看去，攥紧了双拳，进去干什么？听你官宣新恋情。我面色冷然，转身就要走。琳琳和方月听到谈话声走了出来，两人对视了一眼，方月连声道：陆野，来都来了，就先进去吧。我漠然的看着他，不用看着你们，我吃不下。两人脸色微变，风月脸上的笑意险些挂不住。陆野，你这是什么意思？我没有看。他把目光落在了程心身上。他每次一有事就喊你，你也总是不顾一切向他而去。我原本不懂，现在我明白了，跟我玩白月光文学很有意思是吗？程心面色沉冷，你在胡说什么？我早就说过了，我把阿乐当哥哥看。方月脸色一滞，有些苍白。我目光从他们身上扫过，突然觉得挺恶心人的。我之前的一腔热血，在他们看来指不定是什么笑话。不管你和方月是什么关系，我依旧是之前那句话，我们分手了，以后别再来找我。说完，我不再看他，转身离开了这里。回到家，我把有关他的一切删了个一干二净。这一次，我会将他彻底清除出我的生活。毕竟有些傻饭一次就够了，多了就是愚蠢。把诚心清除出我的生活后，
我一心扑在工作上。我是在出版社做翻译之前堆积的工作，一个一个来，忙得我焦头烂额，也让我没了闲工夫去东想西想。老板见我黑眼圈都熬出来了，不禁笑道：“你这是为了结婚在努力奋斗了吗？以前都没见你这么亢奋过。想什么呢？我单身。”他听到这话，神色微变。我动了动僵硬的脖子，抬眼望去，才发现办公室里已经没了人心一惊。转头看向窗外，外边的天早已经黑了下来，街道两旁路灯耀眼。这么晚了？我诧异的低喃着，以往我总是下班时第一个走的，没想到竟然有最后走的一天。老板低声笑着，眼底笑意明显：“陆爷，你忙傻了吧？现在都8点了，谁跟你一样乐意加班啊？”听到老板的调侃，我无奈叹气。他站直身，理了理裙摆：“正好，我现在要回去，你跟我一起吧。”“不用了，我打车就好。”跟老板聊天心里就有压力，别说同坐一辆车，赶紧的慢了扣工资。听到这话，我连忙收拾好东西跟了上去。等到了小区，我下车后感激的跟老板道谢，转身却和不远处直直盯着这里的程心目光交汇。他红唇紧抿着，面露不悦。老板注意到了他的存在，问：“那是你女朋友吗？”我微微摇了摇头，他意味不明的看了我一眼。我没有心思去想他在想什么，轻声道：“谢谢你今天的帮忙，时间不早了，你还是早点回去休息。”他看了我一眼，开车走人，我从容不迫的向小区里走去。程心按耐不了情绪向来我走来，眼里染上了薄薄愠怒。那个女人是谁？我冷眼睨她，不发一言，她却生气的拽住我的手腕，咬牙重复了一遍：“陆爷，刚才那个人是谁？跟你有关系吗？”我甩开她的手，面露不耐烦：“别忘了，我们已经分手了，我做什么都跟你没关系，我没有答应你要跟我分手。原因呢？凭什么要我这么不明不白放弃？”我看着他冷笑：“你根本意识不到自己错在哪里，这就是我要分手的原因。你要是对我有不满，你可以直接说出来。”我说了，然后呢？他有一次重视过我的想法吗？我真的就纳闷了，什么样的男生能大方到看着自己女朋友对着别的男人嘘寒问暖时能无动于衷？程心，你这样有意思吗？分手是件很简单的事情，别搞得太复杂，这也会让你变得很掉价。你是不是介意我那天放的烟花给阿月看？你看，就算是这种情况下，他喊他永远是亲密的，阿月喊我就总是连名带姓。有时候我一度以为方月才是她男朋友。我深吸一口气，镇定自若，问：“你记得那天是什么日子吗？”程心正愣了一瞬，我说：“那天是我的生日，我特意去你家做了一桌子菜，等你回来过生日。我满心欢喜等着你，得来的却是你的欺骗我。我骗你是我不对，可我也是不想让你生气。”我安静的看着他，满心失望。我说了那么多，他还是找不准重点。我工作一天很累了，让我休息会儿行吗？程心欲言又止，抓着我的手腕不舍得放手。陆爷，我们他话还没说完，兜里的手机就响了起来。离得近，我能看见他手机屏幕上跳动的名字：“你的阿月又找你了，快去吧。”我用力推开他的手，毫无留恋的转身回家。程心没有追来。我走进楼道，回头时外边已经不见他的身影。我收回视线，自嘲一笑。第二天来到公司，刚坐下，同事就拿着手机凑了过来：“陆爷，你刷到这个路人情侣的视频了吗？”没想到还有后续。我余光瞥了眼视频里的程心，背对着镜头看不清表情，但拥抱着他的方月脸上笑意不加掩饰。周围街灯明亮，过往的车辆鸣着笛，像是在为这幕唯美的画面配乐。好甜。
博主说昨天下班回家遇到了这对，觉得很有氛围感，就拍了下来。之前还花大价钱为他放了场烟花，让全市的人都有机会目睹这场盛宴。真是羡慕小姐姐的爱，真的很拿得出手。我好羡慕她男朋友。对啊，说不定过不了多久就能听到他们的好消息。听到同事的话，失望像凉白开，从喉咙凉到了胃。他哪是不懂爱啊，只是不爱我而已。我看透一切，突然释怀，笑着回应：是啊，他们挺配的，希望如你们所愿，他们早日修成正果，最好两人所死，别再去祸害无辜的人。但我没想到，许久不见的琳琳会特意来公司楼下蹲守我。我走出去，她迎面而来：陆爷，你能不能去看看仙儿？她出车祸，现在躺医院里，跟我有关系吗？我默然说着：我如你们所愿分手了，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琳琳哑口无言，艰难开口：我之前一直以为馅儿只是缺少人陪伴才会跟你在一起的，但我没想到他是真的喜欢你。我一声冷笑，他又说：希儿给阿月放烟花这件事你怎么看？你要是介意我淡淡道：用眼睛看，不然还能怎么看？我故意没顺着他的话说下去：不是你真的不介意吗？这都是些什么无聊的问题？我白了他一眼，越过他走人。琳琳连忙追了过来：陆爷，算我求你了行吗？你就去医院看仙儿一眼。他昨天出了车祸，被送去医院的时候，都嚷着要给你打电话，但你的电话怎么也打不通。看在以往的情分上，你去看一眼行吗？这话真是无比可笑。你不是觉得方月跟他最配吗？趁机撮合他们俩呗。落下这话，我走到路边打了个车回家。我和程心还没分手的时候，他就在撮合他和方月，事到如今也不知道来演什么戏。我完全没关注关于程心的任何信息，除了家里人，谁打电话来我都不接。过了2天，程心拖着疲惫的身体出现在了我家门口，我忽略他盈盈的目光，自顾自掏出钥匙开门：陆爷，你能给我点时间吗？我们好好谈谈。他面色泛着白，整个人像是霜打的茄子，提不起精神看向我时，眼里含着些许祈求。你还想谈什么？见我松口，他眼里晕了光。随后我跟着他来到了江边，远眺着对岸，微风轻拂而过我的发梢。我疑惑问：来这里干什么？话音落下，轰然而起的绚烂烟花在空中绽放，瞬间点亮的幽暗的江岸。我抬眼怔怔看着在空中盛放的烟花，如鲠在喉。陆爷，之前的事是我不对，我向你道歉。这次的烟花是为你而盛放，独属于你。你看，烟火绽放时，还有你的名字程心，眼底含着深浓的眷恋，看向我时柔情似水。耳边烟花的轰鸣声伴随着他真切的话语。我愣住了，反问了一句：你这么做不怕方月知道了生气吗？关他什么事？陆爷，我说过我只把他当哥哥是吗？我神色漠然，望着烟花，没有半点高兴。那为什么要你做我们之间的选择题时，你总是选择他？我回头看向他，认真问：你真的知道什么是爱吗？这次换他愣住了。我无奈摇头：程心，你做的这些真的没有半点意义。我生气的不是你为他放烟花，也不是你为了他骗我。等你真的知道爱是什么，你自然会明白我在想什么。我要的是唯一，而不是退而求其次的选择。可惜这个道理他还是不明白。这次他放的烟花，没人关注主人公是谁，因为大家都习以为常的把他和方月带入进去。听同事提起这件事，我默然一笑，不甚在意的回应：是吗？我没有关注后续，老板倒是说我近期工作表现优秀，给了我一个出国深造的机会，问我去不去。如果是以前，我肯定会再三考虑去，有这么好的机会放在眼前，傻子才会放弃吧。
我当即答应。老板还愣了一下，你不用跟家里人商量吗？不用，我爸妈很支持我的选择，不是我说的，是你女朋友。我顿了一下，笑道，不好意思，我单身。那上次那个女人，我想了想说，我不认识。我答应了出国深造。就在半月后，因为我没有出过国，要临时办理护照。晚上我躺在床上跟父母说着出国的事，他们如我所想的那样，都表示支持。我妈说，你出国我不反对，但你要跟小新商量一下，别因为工作耽误了人家。小姑娘听完这话，我噎了一下，分外平静道，妈，我和程心分手了。真的，他提的分手不是，是我。他似乎很不相信，持着怀疑的态度。也是当初我追他的时候轰轰烈烈追到手了，也是迫不及待告诉家里人，为了他，我还专门学做菜，学习怎么做好一个男朋友。我这么喜欢他，怎么会轻易放弃？阿爷，你要想清楚，这真的分手了，可没有后悔的余地。我想得很清楚了，妈，你放心吧，我不会后悔的。我再三保证着，他才打消了劝和的念头。那也行，你不后悔就好，先把事业发展起来，自己有一定能力了，再来谈恋爱也挺不错的。我笑着说好，心里也有些心酸。我平日里在生活起居上都很照顾程心，生怕他哪里不满意。我也在很努力的想要追赶上他，让人不再看不起我，不再以为我跟他在一起是吃软饭，也不会因为我们的身份而随意贬低我。可是不管我怎么努力，都好像没有办法改变。我深深吸了一口气，抛去脑海里不切实际的想法，在网上冲浪，却看到了程心发布到网上的视频。视频里他穿着得体的女士西装，面色冷肃，认真一字一句道，那个视频里的男生不是我男朋友，是我哥哥。请大家不要再随意发表不切实际的言论，我已经有男朋友了，你们这样严重影响到了我和我男朋友的感情。在视频热度持续发酵下，他出来解释了。我看完视频，再点进微信才发现公司的小群里炸开了花，都在说自己的磕的 CP 幻灭了。该说不说，我怎么觉得第二个视频里的男生跟陆野那么像呢？对，那天他好像穿的就是这套衣服。我去，不会陆野是这个美女的男朋友？仔细看第二个视频里的烟火，好像有陆野的名字。看着同事们指名道姓说我，还艾特我出来声明，我抿了抿唇，啪啪一通打字，不是我谢邀发出这几个字，我还有些心虚。同事们不相信，继续神巴，都觉得是我。我无奈之下出来回复，我单身呢，你们这样说会影响我找女朋友，请大家放过我。老板也紧跟着出来给我证明，他们这才安静下来。好不容易群里安静下来了，一则陌生的号码又发来了视频，是诚心解释的那则视频。随着视频发来，他还说，陆野，如果你真的不喜欢方月出现在我们生活里，我会尽量避免跟他接触。我爱的人是你，至始至终都是你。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呢？我深叹了口气，我没有吃回头草的习惯。确定这个消息发了出去，我没有犹豫的拉黑了这个号码。程心却没有放弃，无孔不入的闯进我的生活。一日三餐准时送上，美食到家里或者公司里，到了下午还有精美的点心和下午茶，选的还都是我喜欢的品类。他这次学聪明了，专门提醒了外卖小哥，不接受退回，我总不能拎着去他公司还给他。哇塞，陆野，你这日子过得也太潇洒了吧，吃的那么好。老板见到我手里拎着的东西，凑上前来，我突然有了想法，递了出去。我不太爱吃这些甜的东西，你要是不介意的话，就拿去吃吧。他愣了愣，挑眉道，是上次那个女生给你的吧？给我真的没关系吗？我摇了摇头，淡然一笑，那你要不要？
要接下来诚心再送东西来，退不回去的我都会转送给老板。时间一点点过去，终于来到了我出国的这天。这件事除了父母，我没有告诉任何人，就是怕横生事端，所以没有人来送我。听着工作人员检票提醒，我拎着行李箱走到了检票口，一路下来畅通无阻。我顺着座位号坐下，从包里拿出了眼罩戴上。第一次坐飞机，我心里有些紧张，只能以睡觉来压制心里的微微惧意。睡得迷迷糊糊间，我似乎听到了道熟悉的声音，不好意思，麻烦帮我拿个毛毯。不多时，身上变得暖和起来，我困得睁不开眼，就这温暖又睡了过去。忽的飞机遇上强气流，机舱内摇晃了起来，我蓦地惊醒，摘下眼罩打量四周，却意外地看到了道熟悉的身影。程心面色冷静，语气轻柔，别紧张，飞过这个地方就好了。我紧绷的神经渐渐缓和下来，僵硬问，你怎么在这？他直直看着我，明明没说话，却又像说了很多。我抿了抿唇，转身看向窗外。沉默没几秒，他突然出声，对不起什么？我爸妈和方月的爸妈认识几十年了，我们也从小一起长大，因为相处的太久了，我和他之间都会忘让男女有别，我一直把他当最好的朋友看待，我和他之间从来没有男女之情。陆野，不管你信不信，这就是我最真实的想法。你说我不知道爱是什么，你教我，我可以学诚心。沉稳又冷静地说着他们两家的过往，看向我时眼里带着几分小心翼翼。我全程没有说话，静静听他说完诚心说完后，沉默了很久。沉默中，我们到达了目的地。下飞机时，我才慢悠悠道，经过这件事，不也证明我们俩之间并不合适吗？既然不合适，就不要再勉强了。爱一个人是发自内心的，而不是像教科书那样死板，能随意学来的。陆野身后来人礼貌提醒，不好意思，小姐借过一下。诚心错身让路，我也趁机跟着乘客走了出去。第一次来到陌生的国度，我是很迷茫的。拿到行李箱后，就开始顺着老板的提醒找飞机场的出口。诚心快速追了上来，我认得这里的路，我带你出去。国外的飞机场对我来说稍有些复杂，有人带路最好不过。我没有拒绝，跟在了他身后。你要在这里待多久？3年。听到这话，他又沉默了。结果刚走出飞机场，迎面就走来了个气势汹汹的女人，定眼一看，正是我的老板许岩。他看到我旁边的诚心时，神色微微愣了愣，看我的眼神更加复杂。我连忙解释，这是意外。诚心看到许岩，脑子里警铃大作，皮笑肉不笑道，请问你是？许岩淡淡看了他一眼，问了同样的问题，你又是谁？他们俩之间挑起了莫名的战火。我蹙了蹙眉，对许岩说，老板，你怎么会来这里？还不是怕你不习惯这里的生活。旅游的间隙顺带来看看，确实她穿的裙子就很休闲，一看就是来旅游的。我没有怀疑，诚恳道，我看了你发给我的公寓地址，我确实有些看不懂，还得麻烦你带个路。说着，我就要跟许岩离开，诚心着急的走到了我面前。路也我行了，到此为止。我无比认真跟他说，分手了就别再纠缠闹难堪了，对我们都没有好处，就算分手也该有所体面。诚心颓然的垂下了头，又不死心，问，我们之间真的没可能了吗？我淡淡的嗯了声，随着许岩走出了飞机场，至于他怎么样，跟我再也没有半点关系。走出飞机场，许岩总是时不时观察我的脸色，被我捕捉到目光后，他尴尬一笑。我疑惑问老板，你是有话要说吗？他不好意思的挠了挠头说，刚才那是你前女友吧？我没有反驳，就听他又说，
分手了，你们就不会再有联系了，对吧？他问这个干什么？我纳闷地向他看去，他却不敢直视我的目光，很快就错开了眼。对你是有什么好的意见吗？还是说会影响到我的进修？他嘴角微勾，带着些愉悦。都没有。瞎想什么呢？不过是随便问问。他带我去了单人公寓，耐着性子跟我说了周边的环境。我点了点头，诚恳地道了谢。我刚来这里，家里什么也没有，不方便留他在这里吃饭，索性就说等下次你来，我请你吃饭。他莞尔一笑，点了点头，好啊。说着他笑着说，那我要吃你亲手做的。他说这话时，话里带着调皮。我愣了一下，反应过来点了点头。他临走时还是不放心的问了句，你真的不会吃回头草，以后也绝对不会再跟他联系，对吧？虽然不懂他为什么这么问，但我还是认真的回答了他。对，我不会回头，我只会往前看。这话落下，我释怀了，属于我的全新生活来了。